晨闪烁，是你走进我，像一吻合，只一盏灯火。爱奔波，深处和着，我也不会停留，因为你说过会陪伴着我，每个日出日落。最美的花朵由我们着色。和你有关的一切，温宁就拜托你照顾了。你不和我们一起回去吗？我还有点事。好，那你快去快回。宁宁，司大帅哥有事就算了，白羽那货都半路玩消失，我就说男人啊，哼，果然都靠不住。礁石那就下去了，不对，什么不对？哎，年年，你去哪儿啊？哎，你对他做了什么？我以为以他的性格，会把这些永远烂在肚子。本公主再问你，你对他做了什么？说了，你能让他退出比赛？公开承认是他抄袭了我吗？不要一而再再而三地试探本公主的底线。你做不到，有什么资格和我谈条件？思言，你疯了，他哪里值得你为他这么做？如果有人欺负我怎么办？欺负你就是欺负本公主，那她会死得很惨。事了，你先放开他好不好？啊，思叶，真的是我自己跑上礁石的，这件事情跟他没有关系。你不要伤害他，快放开我，快不能呼吸了。陆音，我给，大哥，给他一次认错的机会吧。抄袭的证据我已经交给组委会了。白玉，你这个渣男！你这个渣男，总算干了件好事儿。所以你在发现了崔薇薇的小动作之后就和她分手啦？对啊。果然渣男无情啊，前一秒还说是真爱，后一秒发现不对就立刻抽身，真不愧是你。哎，对了，你被绿茶骗，来找我们司大帅哥干什么呀？我手里虽然有视频，但是证据不足，崔薇薇是不会认的。所以你就来找我们司大帅哥来一招将计就计，引蛇出洞。
公主大人，大乔娜，走开！我教你啊。生气了？头梁不是你这样投的。再来一个。学会了吗？本公主没有找你算账，你倒是自己找上门了，你就不怕今日死在这儿吗？什么死不死的，少吓唬我了，我知道你不是个坏人。坏人都能让你看出来，就不叫坏人了。你这样对我都是因为温年，不怪你。白痴！哎，大哥，我话还没说完呢，你别着急走啊。我今天找你其实是有重要的事儿。放手！你难道不想知道什么事儿吗？我可以证明温年没有抄袭。你那么喜欢他，难道不想帮帮他吗？对。这次这事儿多亏了我大哥。嗯，我们四大帅哥什么时候成你大哥了？不行啊，你有意见啊？白宇，你是不是脑子缺根筋啊？哎，陆贝贝，你怎么又人身攻击啊？你呢是年年的前男友，他呢是年年的现男友，前男友认现男友做大哥，你说你是不是缺根筋啊？之前是我有眼无珠。大哥，这杯酒我干了，就当我道歉了。啊！我发誓，我现在对温年只有同学情谊，绝无半点非分之想。得。你这大哥还不认你这小弟，你懂什么？别看我大哥外表高冷，内心其实是火热的。哎，行行行行行，你最懂你大哥了，你对你大哥最好了。那是。哎，对了，年年，来干杯，祝你比赛加油，加油！比赛加油！加油！加油！这个花四爷送的，嗯，待会儿咱们吃什么呀？嗯，我都行，看你呗。万级血液一战，数条生命免遭屠戮，只因他在游戏中的一个选择，这是他中的善因。你阴差阳错的到来，意外教会了他什么是爱，如何爱人，这是他得的善果。如今因果已解，你也该回到你的世界去了。前辈，有什么办法可以留在这里？缘分既尽，何必执念呢？我答应过他，要保护他一辈子。哪怕是为此付出你的一辈子，也不后悔吗？不悔。四爷，四爷，四爷。四爷，怎么办啊，贝贝？我去打120。四爷，四爷，鲸落深海，那是鲸给予海最后的温柔。本能与失败将和。
己紧紧包裹。可能第一缕阳光把海面照彻，所有孤独都被海水吞没。你如同洋流。